下雪天路面湿滑，八号晚上6点半，小谢开车从萧山回九堡，在一个十字路口刚起步就撞上了。小谢开的是辆丰田卡罗拉，行车记录仪显示，车子行驶在九牧路与德胜路交叉口时，车子停下来等红灯。前面的车子在动了，然后我就慢慢的起步，因为是手动挡的车子，我开的速度是很慢的。然后呢，我看到了前面是绿灯，两个都是绿灯，也没有车子，我就正常行驶。然后右侧有一辆车挡住我的视线了，然后电瓶车就闯了红灯，把我的车给撞了。然后我摇下窗户，我本来是想问他一句有没有事，结果他跟我先说了一句说我没事，你走吧，就是那个语气就好像说我不会让你，不会讹你的意思。但是我觉得很奇怪啊，我又说按理说你闯了红灯把我的车撞了，按理说你应该先跟我说一句对不起啊师傅，我赶时间。小谢说，骑电瓶车的是名女子，姓李。听到对方这番话，他很生气，因为对方闯红灯错在先，他选择报警处理，然后下车准备检查。这时候对方骑上车了，后来又不对，因为我车子是轿车，看得到他的视线，他是往车头的方向要跑走，我赶紧一把抓住他，然后跟他理论，我说就事论事，你是闯了红灯把我的车撞了的，那你多多少少也要把事情先叫交警来定个责任。然后呢，他就在那边甩无赖，就说是我撞了他。小谢说，经检查，车辆前保险杠轻微脱裂，翼子板有划痕。等了不到10分钟，一名协警先赶到现场，双方不肯私了，还在争吵，又把事故交警叫来了，最终还叫来了120急救车。我说什么胸闷气短，说我要去医院。然后呢，交警问他那要不要叫120，他说要的，他说很需要。昨天你说你拍了一下 CT， 我想问一下有没有事，有没有住院，我要不要过来陪你一下？喂，你好。那位医生怎么说？我现在呢，医生说是筋有点问题，腿上筋骨有点问题。筋骨有点问题是吧？那是需要住院吗？没有住院，是今天晚上回来了。哦，好的，那你去这边交警联系我了，让我过去处理一下。你这边时间方便吗？就是去那九环路6号吗？今天他们上班吗？上班的。那好，那我们过去吧。小谢说，本来可以现场快速处置的，结果被对方一直拖着，交警不得不暂时把车扣了，给他的出行造成了不小影响。电话中，既然对方愿意去交警队，又有行车记录仪为证，小谢打算先和对方按流程处理，早点拿回车。下午4点的时候，双方还在杭州交警江干大队处理。幺八黄健记者报道。再次提醒大家啊，雪天路滑，无论视线如何，在开车路上一定要注意减速慢行，注意车距。